观众朋友你好，我是郭国清，欢迎收看今日新历8月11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咱先来关心米克拉风台早起对中国福建上陆，不过外围气流又原影响金门、澎湖和台湾南部、东南部雨水共款高。雷智英去互香港的警方抓去了后，早起《苹果日报》报社的股票大起，美国国务卿副总统嘛拢有开声甲伊声援。美国白宫内底，川普总统咧开记者会，外口竟然有人开枪，但相反啊，现场去互警方压制落来。观众朋友，咱先来关心轻度的风台米克拉早起对中国福建上陆，不过外围的气流依然影响金门、澎湖和台湾南部、东南部，同款就要注意雨水一站一站。气象的专家嘛分析讲，礼拜四开始，各地头的天气才会渐渐个稳定较sau热。南苏吹起阵阵的强风，受到米克拉风台外围环流的影响，阵阵强风伴随阵雨，台东市区也因为连续落雨出现淹水状况。民众骑车了水过香港河了后，地势较低地区积水暂时也未提起。一天以来，台东县金峰乡嘉南村累积雨量突破200毫米，太马里也有微细雨量，累积雨量来到174毫米。气象局继续发布大雨特报，虽然风台已经登陆福建，也不过拜二台东县甲屏东县山区仍然有大雨，也是变雨发生的机会。金门、澎湖甲台南以南也是会有大雨。台风呢，在今天下半天进入中国大陆之后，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但是明天台湾还是受到低压带的影响，有一些残余的水汽，所以各地大致上是多云到晴，但是偶尔会有些阵雨的状态。气象局伫下昼解读米克拉风台的陆上风台警报，也毋过海上也阁有热带低气压形成，位于日本东南方海面的热低压。当咧渐渐往西北西移动，虽然结果上，也毋过不排除有机会发展成轻度风台。这个热带低压它的环境不是很好，它垂直风切蛮强的，所以说它的结构是很明显的这种高低层分离的这种现象，所以对它的发展其实不是很有利。不过因为整个太平洋高压未来会慢慢的牺牲增强所以说这个热带低压大概也会往西慢慢的往这个台湾东北方海面这个地方移动。气象专家分析，目前环境场不利热低压的发展，未来7到10天海面上相对会较稳定，未有风台接力形成的状况。预计拜四开始，台湾各地都会恢复到好天烧热、午后雷阵雨的典型热天的天气形态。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关心香港《苹果日报》的创办人雷智英，昨去互警方抓去审问，早起报纸同款照印照卖，嘛有真侪民众拢专工去买一份起来支持。尤其报社的股票即支一团煤，计上嘛做一个起209趴起来。美国国务卿Mike Pompeo，个副总统Mike Pence 嘛拢有开声声援雷智英。成山线顶悬一份一份香港《苹果日报》挂咧印刷，头版是一团煤创办人雷智英去互抓去的新闻。香港《苹果日报》11正常出刊，数量为7万份，增加到35万份。不过，不少民众为半暝就去卖报纸的档头前排队等要买报纸。香港《苹果日报》才赶紧决定要加印，拢总印55万份。前香港众志秘书长黄之锋嘛，伫咧人面册铺透早4点买到报纸的相片，而且讲一定爱继续经落去。阮对香港人有信心。香港民间嘛发起甲《苹果日报》斗相竞的运动，一团煤的股票嘛称悬真济，11半钟起的幅度达到209%，报0.79块的港票，创下5年的新高。香港警方查查以违反香港版国安法的理由，甲一团煤创办人雷智英抓走，还佫有几个一团煤的主管。警方还佫入去苹果大楼内底搜查，暗时才佫去掠前香港众志的成员周庭等等的一家人。雷智英11透早，佫一届互押去西贡巡回，根据了解是要搜查这架游艇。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had promised them that they would have that when they entered into the agreement with Britain. And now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has decided, no, Hong Kong is going to just simply be another communist city. 针对雷智英去互抓走，美国国务卿蓬佩奥表示，伊是感觉真悲伤，嘛强调讲，若是中国政府把香港看作另外一个共产统治的城市，美国嘛会采取同款的看法。
美國副總統潘斯嘛發推特聲援，伊講掠黎智英是對全球熱愛自由人士嚴重的冒犯甲侮辱，而且標記釋放黎智英表達伊的立場。針對逮捕的行動，香港保安局是發聲明表示，無要評論個案的細節，毋過強調講，任何有關所在的申請甲行動，警方攏有照案件調查的需要來進行，完全是合法合理。記者綜合報道。早起台灣嘛有民間團體組織起來做伙出面批評中國，講因起來黎智英佮檢抄報社採訪的資料，根本就是恐怖的鎮壓，完全違反世界人權公約。證人甚至也指出，講無定連點台灣這邊援助香港人，同款嘛去互中國當作共犯來打扮。《蘋果日報》頭版以真大嘅香港白色恐怖為題，報道70大批港警進駐香港一團媒總部，逮捕創辦人黎智英等7個人。台灣人權促進會幾個公民團體串聯發起停香港行動，譴責港版國安法在無搜索嘅狀況之下，直接逮捕媒體人，提走媒體採訪資料，違反世界人權公約。他親口跟我說，他一定會守在香港。寧願坐牢也要去堅持到底，否則他怎麼對得起蘋果日報一傳媒這麼多的員工，還有整個香港民主陣營這麼多年的努力呢？你說是勾結外國勢力，何患無辭？今天說了這一句話，明天就可以說跟台灣的所有現在的媒體說你是顛覆國家政權，他是根本就是挑新聞自由作為一個目標，要來攻擊你，要來挑釁你。他直接就是在挑自由世界重視的價值，也就是新聞自由，當作是一個攻擊的標的。有立委批評，中國政府對一傳媒大搜捕是調過以媒體為目標，摧毀香港自由。華人民主書院歡呼，港版國安法已交產境外勢力逮捕黎智英，台灣所有聲援的公民團體也都成為共犯。黎智英香港這個事件呢，跟我們台灣或者全世界和香港有往來密切的個人或團體呢，我們息息相關，因為我們都是黎智英的共犯，我們都是香港人的共犯。公民團體認為，透過大規模搜捕一傳媒，香港中國政府進一步要扳掉所有不利維權政治的媒體機構，杜絕海外聲援香港的聲音。台灣公民團體將發動聯署，要求港府盡速釋放一傳媒返港，好由台灣政府修訂港澳關係條例，確保人道救援。記者綜合報道。來看政治的消息，昨美國衛生部阿扎部長和咱國的衛生福利部這邊接簽醫療合作的備忘錄。早起，伊又閣是和咱國外交部的吳釗燮部長會面。阿扎部長有表示，國際組織袂當變做人操作政治手段的場所。吳釗燮部長也批評中國再三施壓力，根本就是要把台灣變做另外一個香港。掛喙暗繼續行程，美國衛生部長阿扎爾訪問台灣，專程高規格防疫，便拿伊到位的所在，唔拿維安升級，飯店消毒甲民眾區隔嘛是真要緊。阿扎爾11早起嘛甲外交部長吳釗燮會面，除了強調代表總統川普的關心，嘛講到親目睭見證甲台灣排除佇咧國際場合以外傷害甲負面的結果，國際組織無應該成做政治操弄的場所。Especially during a pandemic. But at all times, international organizations should not be places to play politics, especially on healthcare. They must be venues for constructive, open dialogue and cooperation. That spirit of openness is what has guided Taiwan's response to the pandemic, and the United States is proud to recognize that achievement. 阿扎爾認為講，台灣的防疫成就應該愛互世界認同，而且表達美國挺台灣的態度。外交部長吳釗燮嘛表示，在疫情期間，台灣已經關乎其他的國家超過5100萬劑的喙暗，其中超過1000萬劑是關乎美國。不過，關的過程當中，還是會受到中國的打壓。Yes, trouble from Beijing. Taiwan is no stranger to such troubles. Our life had become increasingly difficult as China continues to pressure Taiwan into accepting its political conditions that will turn Taiwan into the next Hong Kong. 吳釗燮感謝美國在咧國際上的堅定支持，這唔但涉及到台灣的國際地位，嘛是在咧面對威權的侵略，要安怎捍衛台灣的民主制度。
强调讲，台湾一定要摕到胜利，民主才会当久长。也若台美正正就是自由开放印太地区亲密的同伴。记者综合报道。全世界武汉肺炎忧患严重，是讲美国卫生部的阿扎部长昨敢若讲，预防社研究出来，因国内若用有够额，会公平分配予外国驻文，也无成因要暗算咱的额。但就医师咧提醒讲，咱上好还是着要先甲外国开发预防社较先进的厂商送定金，拍一个定头，反腐大胜较有影。美国卫生部长阿扎尔甲卫福部长陈时中签署议会合作了解备忘录，深化台美抗疫合作。针对新冠疫苗，阿扎尔表示，美国所研发的疫苗伫美国当地购用了后，会以公平方式提供给各国。不过，这话一出来，因讲是阿扎尔无承诺优先予台湾疫苗，实际解决台湾的需求。疫苗的部分，它是轻描淡写。台湾这一次能不能够从美国那边得到那个疫苗提供的协助，我觉得是有一个很大的问号。冬天那个武汉肺炎的防疫疫情，如果再重来的时候，会是很大的挑战。他们自己的民众如果疫苗都不够用，他怎么可能把疫苗给我们呢？这个全世界都是一样的。若是到冬天疫情可能搁定来，王立平认为，台湾伫1年之内可能无国产疫苗用量产上市。而且疫苗的数量至少需要国内70%人口量，也就是1500剂到2000万剂，所以建议台湾要用有备方式掌握先机。台湾一定要预购啦。台湾如果没有去预购的话呢，就很难拿到疫苗。那预购就是你要先把钱先给这些厂商，就是我先付钱，然后你到时候在你的最优先次序里面给我多少剂疫苗。王立平指出，台湾目前依然爱挖苦，即卖防疫手段虽然可能会对生活造成无方便，不过防疫效果依然是袂歹。也有算，美国真可能伫今年冬天对提供一寡数量的疫苗予民众注，虽然有安全性，不过效果是不是有效，也搁爱验证。记者综合报道。早起台湾资讯安全大会开幕，这是今年度世界头一个照常举办的大型资讯安全的会议。蔡英文总统、佮经济部王美花部长拢有去出席。蔡总统致辞的时也特别讲，面对济不断按外国来的网络资讯安全方面恶意的攻击，咱就要提高战略的思考，加强数位的发展才是。总统蔡英文、经济部长王美花等人做伙出席2020台湾治安大会，这嘛是武汉肺炎的疫情爆发了后，全世界头一个正常举办的大型治安会议。那显示台湾的防疫真成功，嘛证明台湾的治安产业会当继续运转。蔡总统致辞的时阵讲到，治安就是国安，面对境外真侪恶意来攻击台湾的治安，一定要提高战略思维，加速数位发展。现在的网络攻击越来越细致化。也混合不同的攻击手法，企业利用社群和网络的开放性，窃取企业的营业机密以及智慧财产权，甚至影响我们的民主体制。面对这样严峻的国际情势，我们必须提高战略思维的层级。在疫情的冲击之下，企业加速数位转型。会当互营业更较有动头，但是嘛，互骇客有更较侪题目会当操作，资讯安全面临更较大的挑战甲威胁。治安业者就表示，台湾有咧要入境的半导体业者，捌去互中国共一个骇客集团锁定。大概将近快10家。对，那其实入侵的程度不一啦。我们目前看到了很多证据显示，他用了恶意程式，他用了这一些手法特征，基本上都跟这个不论是 Winty 的这个恶意程式家族，都是有高度关联。因为治安就是国安，年度的治安大会正做企业资通信交流的重要平台。今年注目伫后疫情时代，防疫防骇客的重要性。超过250个治安品牌做伙参加，希望带领企业提早来安排，让台湾的治安系统更较较全。记者综报道。早起国民党提名的高雄市长候选人李美珍邀请过去韩国瑜市长邱夏，几两个一级主管出面助阵。李美珍讲望市民肯定过去2党市政的表现，让因这家人有机会搁倒转去市府拍拼。另外7月底有民众伫网络写二楼话，讲要上杀李美珍这条案，但早赢分局也宣布破案。
在7月底时，有网友在面册 Facebook 留话，表示要对国民党高雄市长补选候选人李美珍不利，引起警方的注意。那左营分局在8月11日宣布破案，嫌犯是一个87年厝的少年男性。据了解，他是一时情绪的失控，那他也不晓得说事态会造成这么严重，全案会以恐吓罪来移送桥头地检署来侦办。李美珍除了感谢左营分局，也表示愿意原谅嫌犯。顶部李美珍和韩国瑜的市府团队在竞选总部开记者会，肯定过去韩市府的市政表现，希望有机会让因搁倒转来为高雄市民服务。为了我们高雄市政府一直在打拼，没有任何一个机要政治，没有任何一个贪污政治，为的都是高雄市民。我希望市民给他们这样子的机会，来为我们高雄服务。前副市长陈向文表示，是韩国瑜亲身拜托市府团队，定着爱来支持李美珍。不过，韩国瑜本人是何时要出面助攻？李美珍和陈向文两人依然是唔愿讲明，表示也需要联络甲安排。记者综合报道。过来关心国际的消息，美国白宫者本地伫咧当记者说明武汉肺炎变化的情形的川普总统，话都讲袂罢咧，特勤人员就护送伊落去大卡。经过几分钟久，伊才佫出面表示讲，有人夜前来白宫外口开，但已经去互警方压制落来。几日前，华盛顿才有几百个人开野餐的 party， 现场嘛有8名的人士去开枪，造成1个人死亡，21个人受伤。And the Dow Jones are going to be, I mean, the way they're going, it looks like they're just about going to be topping records, hopefully soon. Excuse me? 话讲到一半，特勤人员表情真严肃，行入去简报记者会。了后，川普看向记者，就随行落台。记者拢行一条，一直咧看外口。当大家记者拢伫咧甲电视台连线的时阵，几分钟了后，川普带领官员搁一届上台。There was a shooting outside of the White House, and seems to be very well under control. Like, seems that the shooting was done by law enforcement at that person, at the suspect. 美东时间7日下晡，川普当咧白宫举行例行的记者会。白宫维里亚外口第17家甲宾利士法尼亚大街传出枪声，引起骚动。川普暂时返去办公室了后，搁返去记者会，俄罗特勤人员真专业，真紧就甲情势控制掉咧。嘛讲，执法人员有开枪拍着武装的嫌犯。特勤局普文指出，涉及枪击案的是一个男性。目前，这个男性甲一个特勤人员拢送送去病院。这个案件目前还搁伫咧调查当中。其实华府才刚经过无平静的拜6礼拜，一场大型户外 party 煞演变做大型的枪击现场。Preliminary investigation has revealed that over 100 rounds were fired on the scene of this shooting. There were multiple shooters who fired simultaneously. We believe that there were at least 4 and maybe more shooters who all shot at the same time. 22 total victims, including Christopher, who was killed. 华府有几百个人违反防疫自会禁令，举行年度户外野餐 party。到礼拜晚点12点20分左右，几个野枪的人向人群开枪，一个休困的警察嘛去互弹着。目前华府警方已经掌握凶手的影像，不过还未抓到任何可疑的嫌犯。另外一个大城市芝加哥市区，礼拜暗时11点开始，有100多个人做伙撞入去店头抢劫。真有名的华丽1英里上宽，内底的店头拢去互扫掉，甚至有人举枪甲警察伫咧相战。These individuals' engagement can only be described as brazen and extensive criminal looting and destruction, and there cannot be any excuse for it, period. This is not legitimate First Amendment protected speech. 当地前一天捌发生警察开枪甲一个男性拍着伤的事件，不过芝加哥警方讲，礼拜的暴动并不是集体抗议，完全是属于犯罪行为。也若动乱是持续到8月透早，至少有13个警察受伤，100多个人互逮捕。记者综合报道。咱再来讲香港的国家安全法实施了后，出版业一时间乌云大雾，连印册都惊讲会去食到有意引导政权的罪名。但台湾这边就出版社表示讲，已经有香港的技师来联络因，让要出版反送中的册。早前记载雨伞革命迄本册1500本的库存，目前也拢已经运过来台湾暂寄了。
香港一间独立册店为招少年人前来看以共和香港解放香港为名的册。这个册伫香港国安法实施了后，伫公立或者是学校图书馆已经断无。一本探讨香港社会问题贵刊突破，因为对国安法理解依然有无确定性，今年也决定停刊。港府国安法一上路，香港出版业亲像大乌云同款，探讨香港民主前途册可能正做违法的禁册，为了继续发声，因自然成就台湾。台湾独立性强的一人出版社讲，一阵香港传媒工作者记录去年反送中抗争准备出册，就找到因。新册会伫8月底伫台湾出版。这间出版社认为，因为香港伫台湾戒严时期，要协助台湾出禁册，即卖香港有困难，台湾也帮站。我们这边的出版人会有一种道义上的责任，就是觉得好像以前香港帮助我们走过那段时期，然后现在台湾民主化了、自由开放了，那香港反而走回去，那我们其实有一个道义上的责任，要帮助他。香港人记录雨伞革命已经出版的《线下传记》，是伫7月将1500本库存的册全部送给台湾。It's just a safer distribution center from Taiwan's books compared to in Hong Kong. A large number of books sitting in Taiwan, and if that's shipped, like if those books are shipped individually to Hong Kong, it will be more expensive, but it's still a safer way to go about it. 台湾正做香港出版业的被香港业者希望透过共同合作，伫港版国安法的乌云下，有一线的光明。记者综合报道。观众朋友，今日早起6点，全世界武汉肺炎诊断确定的病例统计超过2000万宗，不幸过往的人数有73万几人，其中敢若美国、巴西和印度的病例就顶超过一半。世界卫生组织 WHO 也讲，若要压制病毒，就要外靠国际继续投入更较侪资金，赶紧来研究出预防线。根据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统计，全球新冠病毒确诊数已经正式超过2000万，死亡人数也超过73万。全球第一确诊大国美国，确诊数超过508万；第二大巴西是超过305万；第三印度是超过210万。这3个都占全球超过一半确诊病例数。而且目前疫情拓开上紧的地区是拉丁美洲，占全球确诊数的18%。甲死亡人数的30%。今年1月，中国武汉肺炎疫情爆发了后，6个月时间，全球确诊数才到1000万，不过1000万到2000万，只有短短43天，也就是6礼拜左右。显示新冠病毒的传播速度继续加紧。美国华盛顿大学顶礼拜预测，到今年12月进前，美国目前16.3万的死亡人数会增加到30万。不过，加强挂喙安的规范，可能会大大降低死亡人数。The effects of mask use become quite substantial in the month of November, whereby we are actually see that you could save, more than 65,000 lives in the U.S. through much higher mask use levels. 专家认为，因为真济国家体检工具无够，做目前的确诊甲死亡人数可能拢比实际数字较低。世卫组织切实强调，全球2000万人确诊，代表背后真大悲痛。想要改变疫情，长期甲过去的生活，都要继续有效压制新冠病毒。My message is crystal clear: suppress, suppress, suppress the virus. If we suppress the virus effectively, we can safely open up societies. 世卫强调，4月之间各国承诺联手抗疫计划资金募集并无理想，假是疫苗研发，就需要1000亿美金，不过目前只有10%资金到位，呼吁全球投资更加侪心力。专家也指出，在有效疫苗出来进前，各国政府会在防疫措施甲解放经济之间，限制更加侪两难的处境。记者综合报道。第档传染症喙炎就爱挂。今年2月，国防部后备指挥部的中校李志高，去予主管派去新北市内喙炎工厂监督当炮作业的进度。上早的竟然和另外一个上司张正阳串通，偷摕6000外底喙炎过手。但台北地检署已经甲法院申请，就要收押因2人。下晡2点，地方法院就开始开庭判断，敢要收押了。你让大家都买不到口罩，你没偷？
面对媒体追问为什么要偷摕喙罨，国防部后备指挥部中校李志高无讲过，车则暗被移送北检复讯。你是帮忙的吗？还是你是主谋？武汉肺炎疫情第二次侵袭全球，引起民众抢买喙罨，致使喙罨被负强刑。政府除了实施喙罨欠命制，也扩大喙罨的生产，组成喙罨国家队，国军更加投入支援生产任务。李志高议会被指派到新北市喙罨大厂，督导国军作业进度，却发生偷摕喙罨的代志。涉嫌利用职务的方便，甲好朋友上司张正荣以高兄搬枪的手法，两人同齐偷走6000多片的喙罨。依照形成并行的一个原则，给予严厉的处分，绝对不会宽待。国军主动报请北检侦办，北检除了指挥北基站前往李志高的办公室搜索，也以被告身份将伊甲张正荣约谈报案。对为什么要偷摕喙罨，甲目的是什么，两个人讲法无同。北检烦恼有高传强权证人的顾虑，向北检申请羁押禁见。本院11下昼2点召开羁押庭。记者综合报道。再来讲，自今仔日起，若头一摆申请出国的护照的民众，会当就近去全国任何一大户政事务所办理，唔免搁专工走外交部手续办煞。经过8天的上班日，就会当原位去领，也通指定寄来到咱的住所，实在加真利便。开办启动仪式完成，第一摆申请护照11开始，只要伫全国任何一个户政事务所等一站办到好。包括完成人别确认、申办护照、注册自动通关这服务，影响未少的时间甲金钱。目前我们全台湾有231个户所，将近5400位的户所同仁，透过我们完整的户役证的系统、内建的这个完整的这个资料，让我们来协助国人，让它更方便。桃园市长陈文灿表示，去年2月15，桃园市青市办个人第一摆出国申办护照，由户政事务所代收甲代理，总共办理13800多件，代表个人需求真悬。今年3月，内政部甲外交部也选择桃园作为试办的地点，采取单一窗口，然后线上申办的方式，那这样的话可以让所有的这个首次办理护照的民众更方便。未来每一年可以加惠40万位民众每年首次申办护照，这些人呢都可以节省很多两地奔波的时间跟金钱。护照一站式服务今日开始，一个所在收件专程服务，网络代替马路。第一摆申请护照人，只要准备好文件，就应到附近的户政事务所送件，交钱了后8天，就应收到护照。应选择伫同一个户政事务所领，应寄到所指定的地址。记者综合报道。来讲台中大理有个一个49岁妇人人，当嘛出来讲，去食到成洞中医所开的汉药，体内重金属盐的含量所验出超过标准6倍。伊也是台中市卫生局掌握在内14个体内盐含量超过标准的民众其中一个。卫生福利部主管中医中药的部门当嘛表示讲，会赶紧加强清查违法的中药了。摕到检验报告，好生妇人愈讲愈艰苦，若嘛无受到因为癌症接受化疗，食了正当中药中药调养身体，若无减轻化疗的无爽快，颠倒出现未少的副作用。经过检验，嘛是体内铅的含量超标。坦白讲，张议员有的症状我都有，肚子痛、头痛、头晕、恶心、想吐，全身关节不明原因的疼痛，这些都有，所以我才会警觉到我应该去做检验。拄顶可能满满就医记录甲收据，拢是伫省动中医提药服用，其中未少拢是水转的中药。护士者表示，去年4月接受化疗了后，10月开始服用省动的中药，不过陆续出现无爽快，一直到5月才停药。了后经过检验，发现血中铅的浓度高达每100毫升60微克。卫生局表示，这个案例嘛是14个确定个案当中的一个。其中包含核性个案，卫生局已协助该个案妥适就医治疗，个案相关资料已提供检调单位侦办。中药在引发铅中毒的案件愈滚愈大，嘛引起卫福部的注意。法文要求各地方卫生局来加强调验中药房的市售药材，尤其对着贩卖、自杀以及签单的使用。我们有下令要
加强清查，也希望说这一波清查以后能够做一个销毁，但是这个销毁因为朱砂是含汞的这个矿物哦，所以销毁这个动作要做的妥善一点。台中市卫生局表示，到8月10号，政府病院检查的人数拢总有152个人，非常抢含量超标的人有14人。然后目前收到230件中药检体，除了协助诉讼，依照消保法规定，受害人数超过20人以上，就会使来进行团体诉讼。记者台中综合报道。倒转来首都来看早起。反对台南市铁路刷网东，就要拆人人家厝，这个自救会陈志孝会长去到监察院陈情，望讲当局院长会当替因这群民众，斗争取互人剥削去的人权。另外嘛，反对竹北台湾知识经济园区开发的自救会咧主张讲，遐是竹北上尾一撮客家的传统庄头，唔通搁硬度要开发。各地红北迁的居民来到监察院，反南thị东沙自救会会长陈志孝，即个带来上方保健甲联股，要来击鼓鸣冤。伊指出，检调国家人权委员会主委的陈局，虽然离市长任内做强拆果菜市场等等几6件违反人权的代志，但伊犹原抱着一点仔希望，呼吁伊替反南thị东沙居民主持公道。我们当然还是必须要对他有高度的期待。希望南铁不要在这个东移的状况之下，对老百姓进行强拆。反对北迁的，还有带离竹北的客家乡亲。自救会副会长陈义旭表示，过去当地区段征收案拢挂羊头袂到肉。伊指控台大城以园区开发要22公顷的土地，煞征收240公顷。这个台地园区开发案，伊认为嘛只是想要炒地皮，但代价却是竹北最后一道有4000多户的客家聚落消失。一旦开发以后，可能我们那竹北的就没有纯粹的客家聚落了。我们不愿意说拿我们祖先留下来的土地来陪他们在玩这个金钱游戏。律师更加提出，行政院93年法函指出，台地计划面积上限是142公顷，现在计划范围所有435公顷，超出293公顷。超出的部分没有经过行政院核定为国家重大建设，是不能征收的。旧名普语计划台地园区开发案，要伫8月28号，搁一届立内政部都委会来审查。环境权保障基金会指出，这超过95%是特定农业区的优良农地。这个计划至少会带来4大冲击，包括北迁客家聚落、迫害优良农地、迫害新竹城乡生活品质，嘛严重冲击大新竹地区的水资源。记者林夏基文台北报道。开发有当着要冲突的保护环境。环保署当嘛当伫咧研究要修改法律，未来若汽车、乌托邦过改装，哪使哪发出噪音扰乱人的耳，伤过大声、超过标准，就会自动翕相，罚金1800到3600。按算紧接今年10月，这项新法律就会实施。汽车甲机车的声是呼呼叫，不过有一寡车的噪音伤大，互民众感觉真反感。根据环保署的资料，107年到108年造成噪音的车举报的案件有超过70%，集中伫咧6都，大部分拢是伫咧主题区市区的车路附近。环保署建议修正机动车辆的噪音管制标准，要以声音翕相的科技来执法，协助改善汽车甲机车的噪音。速限是50公里以下的，我们目前的管制的草案是86分贝。好，那如果是50到70是90分贝，像刻意改装，类似的这样的一个车辆。噪音管制的科技执法会参考目前的测速翕相，伫咧装置内底放入噪音等等的设备。目前的规定，翕相了后是通知过去检验尔。若未来修法通过，只要车驶过，噪音有超过标准，就会随翕相裁罚。本来就是噪音会对民众产生困扰啊。有些改装车就真的太吵了。民众大部分是表示赞成，不过有一寡原厂无改装的重型机车，声音就较大声。若讲到修法，这个驾驶就有淡薄仔烦恼。遵守交通安全在骑车嘛，可是像我们重机本身，第一声音本来就是比较大，常常会莫名其妙就被检举。骑重车的就是第一就是有罪。如果这样子的话，当初为什么政府它要开放呢？你厂商禁止帮人家改装嘛，可是会冲击到这些产业链。这边要开放，那是不是就要稍微调整一下每个厂牌的那个容许值？
环保署回应讲，伫咧定出标准进前，有先收集、甲分析重型机车、跑车、汽车、机车等噪音测试的资料。只要伫咧正常的情形之下，无乌白改装或者是操作，都被违规。后手嘛会加强宣导。若新的法按算伫咧上近10月份就会实施。记者综合报道。人讲新历有些旧历无灭，社会的进步，传统嘛就爱顾。进前配合铁路地下化工程，有成所谓的高雄旧火车头，目前是当作铁路文化的展示馆。等月底会先停止开放，紧接明年年尾就会搁迁登去82公尺外的新火车站遐隔壁，2栋车头的建筑就通搁再摆做伙了。米黄色日本大寺庙的外观搭配普乌色，中国当代东北风的厝顶整体造型像一个古字。高雄旧火车站因为造型类似皇帝帽啊，被叫做帝冠式建筑。进前因为新站整修搬到这一处空地啊，准备伫这个月底刷回原位。小朋友的时候，坐火车的一定要走来这里啊，是不是？跟我年纪一样大，我今年就是台湾岁的话是80岁了。我从小就开始就坐这个火车了。高雄火车站地冠式站体伫1941年6月完工启用，经过60多年的岁月，配合铁路地下化，2002年进行迁线。迄当时地冠式站体以每点钟60公分的速度往东南山82.6公尺，用14天才到位。随着地下化通车，铁道局将第31关掉展示馆，进行建物整修甲迁徙的准备。有计上紧，明年底就会当中心搬回原位，和跨过无共时代2个地标正式合作一体。未来的人在使用的时候有一个旧站的意向，然后进到新站的这种感觉。现在做又更困难，我们必须要先把它抬高，抬高了之后，然后再平移过去，然后再下降，所以等于多了2个步骤。交通部铁道局讲，因为旧车站主体较悬，所以会先拆掉主体较低的中埔高架桥，才进行迁馆工程。展示馆只开到31的永久关馆，未少长辈也赶伫展示馆关掉进前入馆会议以前。记者综合报道。市情的人，就是民众的心声，爱详细听。花莲市区因为真侪广线的工程断咧乌路，结果煞造成未少塞车的情形。尤其这站搁断休热，车较侪，市府嘛决定这的工程拢先暂停，学生开学了才搁继续动工。休热的期间，花莲也入来真侪游客，市区煞4个伫咧乌车路，塞车的情形是真严重。在地民众这段期间拢唔敢入去市区，塞得很严重啊，尤其夏天的时候更严重。但中午时间或傍晚时间会塞得更严重啊。那暑假人多啊，他们现在都塞车，我们那个有时候上下班都很不方便。花莲市公所表示，今年休热，华东地区观光的旅客是较多加，搁拄到一寡公共工程的施工，包括中华电信、电力公司、自来水公司的管线，甲内政部营建署地下水道的工程拢伫咧进行，因为严重影响到交通，已经发公文予各单位，要求工程要暂时冻点。在暑假8月31号结束前，暂缓申请我们的道路挖掘。那已经申请核准的道路挖掘的案件，我们也请他暂缓施工。实际去市区，也是有部分的车路还伫咧乌。工程人员表示，并无接到厂商的通知，针对施工要暂停，伊是感觉真无奈。因为我们是做工的，突然有做有钱，没做没钱这样子而已啦。突然停工也会没有薪水领。对啊，一定的啊，相对的啊。这个暂停施工的范围，主要是和平路北边、明理路以南、林心路以东、甲中庆路西边。咱若中正路因为路权是属于中央，已经建议公路总局会当参考嘛暂停施工。另外，人行道的工程是会当继续。咱若禁止乌车路的期间违规，会处15万以下的罚款。记者综合报道。讲到民众的心声，就爱听。云林县政府宣布讲，针对疫情指挥中心所公布8项公共场所，民众喙炎若无挂8月17就会开始处罚。不过嘛有家长咧反映，囡仔的喙炎这站确实有卖。但县府嘛讲有要搁分今年第2页免费的喙炎予学生，也已经和厂商打合好势，9月开学的时会就会到。为了要防范疫情，云林县府在今年1月份率先免费提供县内公立私立高中以下到幼稚园的学生免费喙罨，每人分散1盒喙罨20片，并预计在3月底搁分散第2盒。但后来因为喙罨工厂被国家队征用，一直到现在第2盒喙罨拢还未来分散。能买政府的实名制的口罩，没有办法买额外再多加零售自己买的。
8月初那个疫情升温之后啊，我就发现小孩的口罩很难买，就是几乎市面上就是跑好多家都买不到。那县府最近就是要发第2盒口罩，我觉得这对家长来说是帮助很大。有家长表示，近期疫情有升温的现象，真侪家长开始准备小朋友开学要用的喙红，但在市面上真歹买到规盒囡仔喙红。对此，文管府教育处表示，喙红今年在6月解封，原本规划发放的第2盒喙红。会在9月开学后赶紧来发放。那现在是采取部分征收的方式哦。那我们依照当时候的合约下去做计算的哦。那最后定出来，厂商应该交货的期限是在9月7号之前要全部如数能够交货完毕哦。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也已经告知厂商。文林管府表示，目前已经和厂商达成共识，第2批的喙红数量达160万片，会当在9月初如期交货。开学后，全县学生就会当领到第2盒免费喙红。另外17号开始，在县内这2大场所拢需要来挂喙红。若经看到歪听，会当依据传染病防治法，处3000至15000块不等的罚款。记者为您报道。过来讲按2016年5月开始，台湾师范大学有要求研究生，若要申请学位考试，就要先签一张切结书甘愿离。讲论文的内容若有争端，是和指导教授、考试委员无牵碍。这敢是咧替教授卸责任？早起台湾师大讲这字幕会阁修正过。教育部嘛表示，论文若违背学术伦理，教授定着要负担部分的责任，这是原则。对新闻传播有兴趣，姓吴、姓罗、姓杨这3个同学去年入去台师大大传所读册，等开学确定论文主题，就要开始写。我要引用的话，我还是会注明的很清楚，然后在之后投到那个比对系统的话，就是会清楚知道说我到底引用到多少的范围，然后不要超过那个限度。避免牵涉学术伦理的争议，学校105年5月了后规定，研究生伫咧考试进前爱签切结书，三人讲会签，只是看到指导教授甲考试委员无关联的字，感觉无适当，嘛有学者批评，亲像替指导教授推责任。因为老师、口试委员跟指导教授毕竟还是看过，而且又是指导你的，所以应该要有负责任。宁愿息事宁人嘛，所以我们很少看到说，老师啊或指导教授因为学生抄袭而受到连带的处分嘛。针对老师的部分要加以苛责啦。台师大声明强调，若是教授无做好把关，学校也是有相关处理机制，会修正引起争议的字。除了师大、高雄师大、甲基南大厦部分系所甲教授，嘛要求研究生爱签甲教授无关联的切结书。基本上，除非是有影响到学生很大的权益，或者我们是不会做硬性的规定，说一定要或者一定不行。教育部指出，若是论文有无符合专业领域，或者是违反学术伦理，指导教授嘛有相关责任。这个原则袂因为签切结书有改变，只要大厦无好好处理，增加系数或者是调整招生名额，就会受影响。记者林秀新志明台北报道。过来讲，卫生福利部食品药物管理署当咧修改法律，要求小卖青鸡肉也是未料理过的菜色这食品，拢都要写明出产地。管理的范围包含大卖场，还佫有传统市啊。紧接明年7月初1就会开始实施这条规定。各种部位的生鸡肉都放伫传统市场架，互民众选买。头家无用双手，无停过，销售是有受案法，按算年底进前公告。线装的青鸡肉应该标示原产地，其中包含大卖场甲传统市场，相信明年7月初1实施。我们问啊，说啊，这是哪里的鸡的？来那边就聊天。我们一目了然，一看就知道。民众都知道我们是自己养的鸡，对，就是我们会遵照法律。根据销售进前所有过的散装食品标示规定草案，除了即马有的商业或者是公司登记大卖场散装食品爱标示产地以外，有个草案也将小卖纳入。未来传统市场一般店家的散装食品，亲像鸡肉、菜色水果，这青或者是冷冻散装的食品，也爱标示产地。相信明年上路，按过食的物件加工鸡肉产品，并无纳入标示产地规范当中。熟食类的一个产品的话，就是它已经在台湾烹煮过了嘛，那就是已经是台湾啦。我们强制标示的部分，还有业者他也可以自愿宣称的部分。
那业者如果说他自己要去自愿宣称说他的鸡肉是国产的，那他就可以宣称他的鸡肉是来自国产的。针对国内饲鸡业者上在意的食的物件标示部分，农委会表示，国内白肉鸡有80%是做加工原料，若无代志规范，规个产业链会断去。建议辅导专所全部使用国产白鸡肉业者标示，本店使用国产鸡肉。应协助做出继续区隔，服业者业绩有成长，安尼表示才有帮助。未来议员会甲受事继续沟通。记者综合报道。来回想讲，台湾经过戒毒戒严、低滥用自焚的事件，还有也迫害学生运动的过程，本土文化意识嘛渐渐敢发出声。到甲李登辉先生当选民选总统的过当年，学生囡仔嘛开始有认识台湾的课本通好读。咱打就邀请观众朋友做伙来了解李前总统对加强台湾主体性的用心甲付出。同齐搁再讲一声再见，民主先生。超过1000名大学生聚集伫中正纪念堂抗议，要求解散国民大会，废除临时条款，加召开国事会议。1990年也迫学学运，就伫咧李登辉接任第8任总统的第3年发生。我认为啊，我们要达到我们的理想，我们的做法，我们的手段，必须应该有合理，我们应该做到了大家都肯定的方法，才会成功的。为着回应诉求，李登辉总统邀请学生代表入总统府会谈，这也是有史以来头摆有国家元首用这种方式了解民意。所以对李总统来讲，国家的定位其实不是甲民主化方去处理，是甲做对的。但下拍学生进程其实冇大规模的社会运动来要求这个政治的改革，就讲伊利用环境有利的因素。来实伊的理想。也迫害学运结束的过当年，1991，李登辉宣布废止动员戡乱时期临时条款，同一年废除国民大会。到1994修改宪法，通过总统直选制度。1996年，李登辉顺利当选，成做台湾头一个民选总统。2000年，政党头摆轮替。台湾人民万岁！捌伫世界各国杀台独，做台湾独立建国联盟主席19年的张灿宏，就是伫咧李登辉总统任内，伊才决心回来台湾。台湾一定要民主开放。我为着安尼，迄阵就变做我们也当个胡椒用调校啊，威权的体制变成民主开放的社会吼，又没有动乱呢，牺牲足少，所以我大家讲人性的革命，这是台湾人的幸福的。对威权行来到民主，张灿宏讲，这是民主火车起行。2000年到2016年，台湾完成3摆政权轮替，成做亚洲国家的民主典范。不过，台联党主席刘一德也说出李登辉心中对民主发展的决心。制度就开放到，互恁一人拢一票啊！结果恁拢做党的奴才，互你做主人，但你袂晓做主人，这一定来演讲，定你讲，这变成袂使制宪的。过来小党拢总台事，过来迄个修宪门槛伤悬，拢袂当，就是伊咧讲迄个二次民主改革。2020年7月30日，前总统李登辉以逝终时，岁寿98。伊对深化民主、创造自由开放的台湾所做的付出，相信已经留点真侪台湾人的心内。记者阿敏真由随社桂林台北台南报道。咱来看下新北市当地咧举办传统艺术展演的活动，顶礼拜就邀请到有得到人间国宝这项肯定，歌仔戏后场文凭的前辈者林德华老艺师，还有歌仔戏名演员洪明雪共台献技艺。因乡人用心计较，要甲一手功夫传落去互后辈，就是望歌仔戏外台做外戏的艺术，千万都唔通断。甘愿随啊，灵感
大会堂内底歌戏出老热起鼓，歌戏界老先角林德华艺师和洪明雪老师，伫咧这道新北市的传统艺术展演活动当中做伙合作，真后场配合甲888，吸引侪戏迷特别来到现场。洪明雪老师是伫阮歌戏界内底最有名的这前辈，所以特别来看伊的表演。洪明雪老师年岁已经超过80，伫台顶游玩是风采万千。身为新北市文化局传统表演艺术的保存者，伊嘛真用心咧看教后辈。就是讲小大吼，讲爱小心，讲哎哟，我无爱你的金，无爱你的玉，爱你心肝袂明白。这小大要甲小心求亲，就为下海甲伊好一个。人讲做戏3分前场，7分后场。林德华艺师带了民权歌剧团的新生代，把酒掠台顶看甲真认真。万世言，千年吹。哦，这个吹分了几千年也分袂好听。传统的艺术，唔是讲遐简单，爱跟老师一段的磨练。人间国宝林德华艺师身边有艺生对咧学吹奏，伊的后生嘛是民权歌剧团的团长表示，即马功夫要传承是愈来愈困难。因台语听无，所以因第一点是来学台语。第二呢，因会晓看戏。头一年去也讲说，哦，要戆戆，因为袂晓看戏啊，阮爱看顶悬演员唱啥。话戏无固定的剧本，嘛无固定的谱，专业靠演员、乐师现场临卡去应变，所以大家做戏拢会有无共款的趣味，就等戏迷行卡到欣赏传统艺术万千的变化。记者尤维珍新北报道。人讲3年出一个状元，唔知几年才有才调出一个戏状元。来看欧洲的乌克兰这国一个新葡萄的导演，干那踮家己的公务处内底自编自导，导演出12款叫嚣，翕一支底片，捧果人出来发表。这个才31岁的少年导演，已经伫世界上的影展提名过几两摆。伊嘛望讲用独立制片的步数，赶紧来拍出家己的名声。这部有笑亏风格影片，就是莫斯卡联科按算要拍新片《捧果人》。We expected an attack to come from deep space, but evil was much closer. 画面中，全副武装的兵仔拍开每一间房间门，搜查藏伫暗处的邪恶魔王。导演指出，这个门拢伫伊的厝内。И я специально оставил этот кадр для того, чтобы люди вообще поверили, что это было снято реально в квартире. Потому что многие, когда видят глубину кадра... 31岁莫斯卡联科去年以人工合成爱情伫真济独立影展得到提名，一摆要以拯救世界英雄捧果人为主角，拍90分钟的长片。这底片除了要吸引国际投资，也希望将挖起伊的房客凄惨的美国女明星珍妮佛·安妮斯顿，请到片中为女主角捧果女人配音。Dear Jennifer Aniston, my name is Appleman, and I am a superhero. A week ago, you liked my movie trailer on Instagram. Thank you very much. You are the greatest actress of all times, and I have a proposition for you. I want to invite you to make a voiceover for the most beautiful and badass character in my movie, Apple Girl. 捧果人有部片伫莫斯卡联科的 IG 网页当中，被网友转达了后，几点钟之内，总共有30万人来看。未来90分钟的正式影片，按算伫2021年11月伫乌克兰地区院线放送。另外，串流影音平台网飞甲亚马逊等，拢是考虑中的发片管道。记者综合报道。观众朋友，今日因为风台外围气流的影响，南部、东南部和澎湖、金门拢有短暂的阵雨，甚至是雷公雨。啊，中南部、东南部和北部这边的山区也都要警觉，会拼时间短暂的大阵雨，无定可能佫会落着大水雨。天气变化相关，咱来看各地头详细资料。基隆、台北、新北、桃竹苗30度到33度。台
台中彰化分林南投嘉义28度到33度。台南高雄屏东24度到31度。宜兰花莲台东24度到33度。金马平湖30度到28度。感谢你收看今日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郭国清，明仔下晡3点咱再会，多谢你。大家讲一句，台语有艺术。大家一句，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头家。我这个人哦，平常时啊除了赚钱，无啥物特别的兴趣。人下要讲，可能就是买车啦。咱今仔日要讲的词就是轿车。轿车汉字写作轿车，罗马字写作歌谣轿、私压车。轿甲车拢是第一条，轿车就是私人咧驶的小型汽车，嘛叫做自家用的轿啊。若是租的，就叫做海轿。因为轿车是咱台湾真普遍的交通工具，会晓驶车就称作真重要的功夫。咱对车嘛要加减啊慢，才袂驶车驶甲咧过路。过路就是车歹去停在路边等人修理的意思。咱去保养车的时阵，较接触的有换乌油、顺麦德里、火珠啊、护丝啦、方向灯、大灯、卡动灯、handle路等等。拢爱巡一摆。车咧保养的时，会看到师傅用铁人甲规只车夹起来，伫车骹软来软去，咧巡轮啊、挡皮啊、延紧、延长。3分5时嘛爱巡看卖，敢袂有乌烟？无，若车做捌杂啦车，死到红发钱就算袂好啊。保养的时阵，有时爱换部品，部品有原厂的，嘛有台码，介绍无同，好歹嘛无得确。俗语讲行船走马3分命，意思是咧讲做交通运输这道的，因的性命风险加真悬，做工课时本地就较危险，爱较细致咧。例轿车、乌油、火珠啊、护丝啊、挡皮啊、handle路、延紧、行船走马3分命。买车介欢喜，驶车爱细致。节目看了后摆去保养车的时，咱就会使用台语甲师傅开讲啊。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你在冲啊！
了。